大家好，今天我们要深入探讨一个引发广泛争议的话题：京东取消与杨丽的合作，以及它所揭示的中国社会深层次的问题。这个事儿我之前是不知道，早晨看了老范的会员节目才知道有这么档子事儿，所以我算是后知后觉。那我在干啥呢？这两天不是一直在做诺贝尔文学奖的相关的这个视频吗？在看韩国的新闻、维基百科、诺贝尔新闻等等，就是没看咱们的大粪坑微信朋友圈。首先呢，我们来直面一个残酷的现实，就是京东此举实际上是暴露了中国社会性别觉醒的严重滞后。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杨丽的这个普信男的段子能引发这么强烈的反应，恰恰就说明了这个群体的这种脆弱性和敏感性。因为韩江呢获得了今年的诺贝尔文学奖，他的名作《素食者》恰恰写了韩国的普信男是什么样的。正好这几天我在看《素食者》，所以我们就看看20年前的韩国女人是如何描写韩国男人的。他说我之所以会跟这样的女人结婚，是因为她没有什么特别的魅力，同时呢也找不出什么特别的缺点，在她平凡的性格里根本看不到令人眼前一亮、善于察言观色和成熟稳重的一面。正因为这样，我才觉得舒坦。如此一来我就没有必要为了博取她的芳心而假装博学多才，也无需为了约会迟到而手忙脚乱，更不用自讨没趣拿自己跟时尚杂志里的男人做比较了。我那25岁之后隆起的小腹，和再怎么努力也长不出肌肉的纤瘦四肢，以及那总是令我感到自卑的短小阴茎，这些对他来讲都是无关紧要的事儿。所以你看看，这虽然是20多年前的文字了现在依然出现在我们的生活中。如果没有疫情没有经济下行，这个普通的男人正在努力还债，用他毕生的心血去供一套房子，他有一个小家，让这个本来就普通的男人和普通的女人呢，再生一个普通的孩子，这就是普通人的人生。所以我们来剖析一下当代中国的这个普信男这个群体。他们主要分布在呢，从4线城市到1线城市，从城乡结合部到城市中心的空间。那这些群体面临着巨大的社会压力和身份焦虑。他们既不像农村或者小镇青年那样大条，也达不到社会精英的水平。他们处于一个尴尬的位置，有足够的知识去意识到性别的平等的存在，而且难以完全接受它。反观快手、抖音这些平台的男性用户，他们可能根本就不在乎这些所谓的女权话题。对他们来说传统的疼媳妇儿那就是最大的进步了。这种差异呢，恰恰反映了中国社会阶层分化对性别观念的影响。京东之所以如此敏感，正是因为他们的目标客户群和这些普信男高度重合。那这不仅是一个商业决策，更像是一面照妖镜，折射出中国社会性别觉醒的这种不均衡性。但是问题的根源远不止于此我们把视野呢拉得更宽一些中国几千年来的传统文化积淀即使经历了近现代的这种种种变革，仍然深深影响着我们今天的性别观念。这种根深蒂固的传统不仅存在于中国，也普遍存在于整个东亚文化圈。然而更令人忧虑的是我们似乎缺乏改变这种状况的土壤。那有人说，社会对男性还是太宽容了，他们被冒犯的太少了。这句话呢就道出了问题的核心。脱口秀本质上就是一种冒犯的艺术，但在某些国家这种冒犯的范围和深度都受到了严格限制。那回想这个10几年前博客兴起的时候，它之所以能够引发轰动部分原因是因为持续报道像克林顿、莱文斯基事件这样的政治丑闻。那有个好事者叫方兴东傻逼呵呵的把 blog 翻译成博客。我呸！你博个球你除了花前月下、娱乐八卦、小道消息、无病呻吟，你能说个正经事吗？还他妈博客呢，丢人不丢人是吧？同样，今天的脱口秀根本就不该在这片土地上存在，因为它只能拿普通男人开玩笑，而不该拿那些真正该开玩笑的话题开玩笑，你懂的脱口秀本来
就是冒犯的艺术啊。所以你看看什么黄丽丽、Whitney Cummings 的美国脱口秀，那嘲讽起男性来那尖刻多了啊。话说，图片上的这个场面对于男人的评论，怎么就和我们刚才说的20年前的韩江的小说写的如此一致呢？看看就这个屏幕上的这位姐，所以啊，这不是杨笠的问题，这是整个中国社会的问题。我们缺乏真正的言论自由，缺乏批评权利的勇气，也缺乏接受批评的雅量。在这样的环境下，性别平等的讨论啊，注定是畸形的、不充分的。那面对这样的困境，我们该怎么办呢？首先，我们需要认识到，真正的性别平等不仅仅是女性权利的觉醒，而需要男性群体的自我反思和进步。普信男群体的这种敏感反应啊，某种程度上就反映了他们对于自身价值的不确定，没有脱敏。我们需要创造这样一个脱敏的环境，让每个人无论性别都能找到自己价值和自信。另外啊，我们需要更多的社会多元化、更深入的社会讨论，不仅要讨论性别问题，更要讨论阶级、教育、城乡差异这一系列相关话题。只有在更广泛的这种语境下，我们才能真正的理解并解决性别不平等的问题。当然最后我们还需要更多的勇气和担当啊，无论是企业还是个人，都应该有勇气站出来支持正确的价值观，而不是一味的趋利避害。只有这样啊，我们才能真正推动社会的进步。所以总的来说呢，京东啊弃用杨笠事件不仅仅是一场简单的公关危机，它揭示了中国社会在性别平等、言论自由、社会分层多个方面的这种深层次的矛盾。解决这样的问题啊，需要我们每个人的努力，需要更多的勇气、智慧和包容。那我们的社会啊还有很长的路要走，但只要我们不断的反思、不断的进步，终有一天我们会建立一个真正平等、自由、包容的社会。等不及啊，那就润呐！一步迈出，你至少就活在了300年之后的中国了啊！谢谢大家收看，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看法，这个话题很有争论。感谢大家给我们这个点赞转发，让我们一起创造一个更好的舆论环境。再会，拜拜。